Hello， 大家，今天也是我人生中第一，之前是我人生中第21次坐飞机，然后呢，就是我们要回去雅比老师，现在我们也要坐飞机去 KL， 也是转机，也是我人生中第二次转机。然后呢，这次我们25号的空桥既然要坐巴士，哇，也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坐巴士上飞机的。平常的那20次我都是直接走上去的，有空桥或楼梯，但是这次第21次坐飞机，哇，坐巴士第一次 first time。 所以你看它是已经圈桥的呢，其实呢它是19的，它圈去25，这次也是坐马航，准备 passport 回马来西亚。那个是我们巴士来的，不过我们飞机停在哪里哦？我们飞机不知道停在哪里哦，所以可能还要带我们去。我要带着我越南帽哈。那边有一个卡大飞机，我看到它是要去多哈。可能你们大家都不知道什么是多哈，我就给你们介绍，多哈是卡达的，就是卡达的那个首都的多哈，卡达 Airways， 你看那个是黄明志去卡达时候坐的飞机来的，就是马来西亚很出名的一个歌手黄明志 Langley。 Check passport， Hello， 要 check passport。 那个是我们巴士佛的姐姐先上，Go come back chain up the， 不是姐姐在那边，看到没有 ？OK， let's go， let's go， OK， 这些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坐巴士上飞机，呜，那我们要去这个位置，哇，这样，我们要坐哪？站到前面来，然后巴士现在开始动了，看我，有一点那个大哦，还是握紧这里，耶，爸爸越南，好像坐船这样子。拜拜了越南，我们要回马来西亚了，然后我不知道我们飞机在哪，现在我不能放大，因为我手在抓着，一松开手可能跌倒，对，抱着跌了。拜拜越南。哇，这走在飞机到我，万一后面有飞机就穿不过来哦，然后前面那边是飞机，拜拜越南。哇有够大哦，这次是我第一次亲眼看到它后面，哇，拜拜，哎呦，算我不知道，前面是卡达 Airways， 它有画 World Cup 的那个，你看它有画 World Cup， 下一车，我现在不知道我们飞机停哪里，停降原因，看有无人在哪里。所以你看，我们的那个飞机已经开了，我们的车已经开了5分钟，不知道我们飞机在哪里。前面有飞机，我们前面有飞机。现在我们不知道我们飞机停在哪里停降原因。你的机场的位置，
my god, my god！ 你看我人生中第一次看过红色鸡尾的马航，我没有看过从来。然后呢，就是我们飞机，不会吧？为什么我们飞机会那么特别呢？这样特别的呢？我觉得应该是啊，关整个机场门完了。那这样特别的呗？我觉得应该要到了，特别我。啊，就是啊，就是啊。OK， 我们终于找到目标了。所以这个影片跟这一样，就是我是会把 KL 进飞机的那影片接在一起。啊，前面就是我们妈妈。这里打开。所以对不起大家，可能这个影片会有一点久，因为第一次上飞机距离这样久，所以可能在 KL 也是会很久，几架前就很久。Let's go， 很多人挤人。这是再打开来哦，果然特别。耶，进来了。Hello。耶，我们这次是坐同样位置，嗯，跟你讲，坐同样的，所以我已经是记得了的啦，肯定同样的。Which one airlines？ 我们也是坐这里是。I knew it。OK， 所以就可以结束了，所以你们就看 KL 的进入飞机吧。嗯，巴士走完了。耶，大家，我又要上飞机啦！我就会跟霍启明 CT 上飞机影片接起来，这个也是我结尾，差不多要到结尾。我也戴着越南帽，因为呢，越南呢是我现在出国里面唯一有一个特别的帽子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叫我们要 check passport， 那可以进了，我们才刚刚到就可以进哦，都，我们才刚刚到五分钟就可以进了，原来这样快的，耶，我们要回亚比了，我觉得我的兄弟，我的现在小学的兄弟 Nolan。我的 bro Nolan Young， 还有我的最好朋友 Nathan， 还有其他的朋友都很想念我，一个星期都不在了咯。那我要回去 KK， 其实是蛮想念我的朋友跟我的兄弟 Nolan， 我都想念他们。现在是八点半就是8:34。8:34，现在就是好像接近8:30，然后11:30才到哦，真的是够冤枉。还是跟我们飞机有够冤枉了，还要到11:30哦，都快要12:00了才回到。等他们见。OK， 用 speed run， 等 ，Oh my god。都飞了，我帽子。Hello。Hello。我们又坐同样位置，嘿。怎样同样位置？如果你们没有看上一集的影片，你们，那我就给你们讲，我们又坐回同样的位置，嘿嘿。那。又是这里啦，叮叮，同样的位置，那很破一下，我们要坐同样的位置，虽然不是同样飞机啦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影片应该可以到结尾啊，这影片结束，拜拜。我的朋友们，还有我的兄弟朋友们，那明天见。今天是多少号？我看啊，今没有写。
今天是多少号了啊？八是吗？啊对对对，十八。所以明天十九号见。我不知道几时哈利来呀，好像是不知道多少哦，那是多少 ？OK， 怎么不知道哈利来又是多少了 ？OK， 所以这个影片就可以结束了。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